他家我觉得品相挺好的。我唯一二刷的烧鹅，因为我第一次没吃明白，我觉得这烧鹅挺好吃的，但是网上评价完全不如以前，所以我在走之前又二刷了一次，去寻找答案。好，谢了，一粒烧鹅。它这里价格倒是挺便宜的。我今天还，它成本价高不高？我们今天来吃顺德特别出名的烧鹅鹅鬼。我觉得把很多家有名的吃完，才能了解到顺德烧鹅到底是啥水平。先来看个明信双皮奶，烧鹅一粒70多吧，73吧。确实，第二次吃着跟第一次不一样。专门跑到这里来吃，他们都说那个嘉禾更专业，但我看图片这家品相更好，就来这家吃吧。烧鹅是在这里做，闻着还挺香的。哇，生意太忙了，位子要自己找。我没去嘉禾和肥展，是因为我看有点像抖音推广店。这价格还挺便宜的，不过它这个店定位是快餐。那个是我烧鹅要一粒，然后这烧鹅能要鹅腿吗？他们家的定位就是老城区的快餐店，也是本地人吃的。在花都这边，我觉得游客比较少。它有2个店，如果你们要来的话，就直接来总店。他家我觉得品相挺好的。我觉得他这品相挺好的呀，他们都说现在不好吃了，尝一尝吧。烧肉叉烧，这份应该是我的。反正我是研究了一大圈，感觉哪家都不行，就这家吧，可能这家也不行。他们说那家嘉禾更好吃，但是我看那个是个大酒店，还是算了，就吃这个吧。这鹅我怎么看品相都可以，但是好多人说咸，但是我大众点评上又说没味道，所以只能自己来试了吧。缺点就是太肥了，网上说，就是每一个点评我基本都看完了。先这样吧，就。它这个烧鹅汁水也挺多的，有点像鹅鬼。现在在广州最后一天，这家店再吃一次试试，不可能。到底是不是最好的烧鹅？就这几家对比，那肉到底有没有腥味？我都要再吃一次试试。再吃一次。花都离机场比较近，这是我最后一天从广州回上海，又想去验证的。这时候我已经吃完顺德那几家烧鹅，我再来谈感受更客观。你们看一下它的这个鹅的皮是有厚度的，不会像陈林烧鹅没有厚度，而且它也不会像鹅鬼那么肥。汁水也很多。我光从它的品相上来看，我就知道他们说的20年前神一样的烧鹅，我是信你。它的这个价格，我觉得在广州来说不算贵，60块钱一粒下装。对，米饭有没有？有啊。这一粒烧鹅看着也挺1/4只吧，可能。看看好不好吃，找个水果。像这样看完全没有皮下脂肪，不像他们网上说的那么肥啊。烧3冰很好吃。首先它的这个皮会反光，而且反光的颜色质感跟前面3家不一样。还可以啊，挺瘦的呀，一点肥肉都没有的。鹅也不腥，皮也挺脆的，香啊，挺好吃的。搞了点烧鹅汁配饭。他们家还可以吃快餐类的，应该属于性价比的店吧。看烧肉，烧肉没有太大特殊的味道，
好吃在皮该厚的厚，肉特别厚，而且肥瘦比例特别好，不会特别肥，瘦肉为主。叉烧，他们家的这些东西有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味道有接地气的内核，是平时街坊邻居会经常吃的，不是很甜，肉很多汁水。我觉得他们家你就别定位太高，就是一个那个快餐是比较合理的定位，味道也挺好。它的叉烧比较有锅气，不像丽苑那个太死了，挺香的，味道没啥出奇的，真的好吃。排骨也可以，排骨太甜了，不过有脆骨，是紫排了。点了个油麦菜尝一下。我很奇怪，这种味道他们会说不如以前好吃了。还可以，他们家味道就是正常能想象到，但是比普通好吃一点的烧腊。它这个烧肉我觉得不是很肥，挺好吃的，皮也焦香，而且这些东西都是热的，它不是复热的。其实我第2次来就解惑了，你们等会儿看。它这个鹅一点肥的都没有呀，网上怎么说他家太肥了，而且说他家咸，我吃着不咸吗？你吃着咸不咸啊？在下边不咸啊。那整体也就1-2片。他们家真的，我觉得已经把烧鹅水平做得很高了，皮又香又脆，肉又香又多汁，而且还没腥味，吃着还比较嫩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其实你们透过屏幕也能看出来，这家店烧鹅肉的皮跟上2家不一样的，它的肌理看着就一点都不老，薄薄的一片，特别薄，而且还脆。我妈说这块肥，但这块我觉得也不肥，就一点点肥。我这里有一点肥的，蘸点酱。我是不喜欢酱酸，再酸甜，酸梅酱。而它这个酸梅酱有点不一样，挺酸的，可以，挺好吃的。其实你们看这些烧肉也好，叉烧也好，肉上都是带汁水的。我觉得这家店真的可以，但是如果你不吃细节的话，可能觉得味道都差不多。叉烧还可以，也不是很甜，但是排骨有点太甜了。你们看这烧鹅肉的肌理就跟其他的不一样，这种肌理一看着就不一点都不粉，不会咬了一口肉直接是粉的那种老的。它这块皮上有点肥油，不过我给它吐掉了，吐掉就不油了。我知道它这个烧鹅其实不咸，是下面那个汁有点咸。你吃到最后几块蘸汁蘸特别多就行。他家直接点那个烧鹅饭可能最好吃，就不会有这个问题。烧鹅吃完了，味道可以，它这个鹅肉是极致没腥味的。你在上海吃的那些鹅肉是有腥味的，吃不了。它这烧鹅是没腥味的。它这个焦鹅的卤汁我发现了，特别清爽，没啥特殊惊奇的味道，只能说把该做到都做到了。要开我家楼下，就我会天天吃。然后王老感觉今天这个鹅没那天的好，这皮看着品相就没那天的好呀。而且这个鹅有点肥，感觉跟之前的不是同一个。尝一尝，尝一尝。这个品相有点不太一样，连鹅的样子都不太一样，可能不是同一个人做的。它这个肥肠没什么腥的，尝一尝啊，卤的上次没吃过。卤水肥肠没潮汕的好吃，还是有一点大肠的味道。鸡翅尝一尝，这鸡翅瘦的很。鸡翅有点咸，但是超瘦，而且有一种香味，特殊的香味，还不错。我先吃一会儿再来点评，看一下这烧鹅到底怎么样。刚才吃确实没有腥味，而且如果要说他们家烧鹅肥的话，那真的没有吃过顺德的才叫真的肥。那么多了，点评一下啊。看这个烧鸡翅有点咸，但不能说特别咸。
香还是香的，适合喜欢吃纯瘦肉的人，没有腥味。它的烧肉皮烤的都很漂亮，肥瘦比例还可以，但我把肥的都涂了，因为我要吃那么多，我再吃肥的肯定扛不住。烧肉好吃，皮稍微普通的要厚一点点的，而且就有焦姜味。然后这个大肠做的一般，比潮汕差得远，有一点大肠的味道，用的原材料应该没多好。我说的是极致的味道，潮汕的大肠太香了，但是这大肠异味也没有上海的重，但有一点点，不是很明显。这个鹅肉啊，烤的时间不稳定，像这一只可能是没把这个油烤干，太肥了。看我煮了多少肥肉。但是它的鹅肉有一个致命的好的地方，就最好的地方，跟别人区别开来的地方，它的鹅肉本身是香的，而且没有腥味。有可能它鹅用的比其他的那些鹅要好，但是它火候把握的不好，但是还是比其他家的鹅要好吃。只能说不运气，你经常来吃，它有时候烤的干，像我上次就不肥，这次太肥了。把肥肉煮掉能吃，因为它鹅肉是香的。我还会选择它的原因是，我还没找到第二家鹅肉是香的，不是腥的。如果有第二家比它火候把控的好，那就能取代它。你看这个太肥了，我都是土掉，所有肥肉我都土掉，但是它的肉是香的，鹅肉不是腥的。我这份就踩雷了，全是油，但它鹅肉是好吃的，没有腥味，皮也很香。这就要看运气，它瘦的鹅就好吃，烤好的就好吃，没烤好就这样。第二次的鹅肉在很厚的地方还是有一点点瑕疵，第一次没有。吃完了啊，肥肠不吃了，吃多了对身体不好。我就想看看跟潮汕的差距是多少，食材不是一个级别的大肠。潮汕那家肥肠太好吃了，还是来总店吧。如果分店踩雷了，那也没有说服性。我帮你们探一下，来顺德到底值不值得跑那么远来烧鹅仔？哎，我家里面啊。对。等一下吧。哦，你们现烤的排骨。啊。这在风干吧？哦，鹅也是。他们家有个好处就是现烤出来直接吃，不会吃到那种放很久的烧鹅。对，放到这里凉着。这里灯光不够啊，要有那种什么灯过来才行。他们家价格确实便宜，45一粒的烧鹅，应该是我在广东这边吃过最便宜的烧鹅。可不可以选下装啊？可以。就我一粒选下装可以。爆汁嘅嚟，汁水好多。係啊，爆汁啊！
再切一下这个腿，就再切一下吧。可以。我现在还没开门的时候就来了，没什么人。价格是偏便宜的吧？这家，哇，45一粒啊，那么便宜，最便宜的一家吧。好，谢了，一粒烧鹅，少点一点，先尝一尝。下装，尝一尝，尝一尝啊，鹅腿，看着不错，皮下脂肪是没有的，这个烤干差不多，有一点点，没完全烤干。哦，这好像还有鹅毛啊，尝一尝啊。鹅有个好处是刚烤出来的，汁水比较多，温度比较烫。他家的鹅没什么味道，腥味有一小点。它这个鹅比较像上海的烧鹅，它这个肉不太好吃，感觉有点烤得不够糊厚吧，没味道，有点像烤鸭。吃着像烤鸭，而且像南京的烤鸭，有点腥味，所以便宜。鹅的品质不行，算了，不能吃肉太厚的，吃块皮。下面的入味一点，单吃皮的话就可以了。再吃块肉尝一尝。它这个有个好处是油都烤干了，但是有的好像没有烤干。皮下脂肪还是有，它没弄干。然后这家的烧鹅是所有里面最粗糙的一家。最像外地做出来的烧鹅，因为它可能鹅不是很好。它这个鹅的毛有点太多了，管它了，反正纯天然了，反正。烧鹅有点毛其实很正常，但是这家涮鹅毛比较多的。他们家皮还是好吃的，肉的话吃不了。其实鉴别烧鹅、烧鸭这些东西，你就看肉就行了。肉水平高的，水平就是最高的。皮只要是刚烤出来的，基本都不会差。还有一点就是看肥不肥。如果是能保持鹅不肥，还汁水多的话，那肯定更好。所以其实有时候大家要明白啊，接地气的也不一定好吃，接地气的也分好吃跟不好吃两种。所有东西都有不同的情况，贵的也有好的跟差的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这个烧鹅的皮下脂肪没烤干。皮下脂肪太厚了，肉还行，吃不了住。它这个烧鹅的味道，全国各地都吃到。我定义顺德的烧鹅是啥？至少没腥味。然后没那么腻，它这个就比较像南京的烤鸭，有点像，不过比南京烤鸭还是要好一点。我觉得探店也有政治正确，美食博主的政治正确就是不能说接地气便宜的东西不好，东西好品质高，但是价格高于市场，然后没有服务态度差的店，基本都要是符合政治正确，只要喷就对了。所以我很讨厌这种政治正确。反正我跟我妈都吃不下去，真的，这个烧鹅，我觉得比外地的太粗糙了，不建议。有一搞懂那些大主播是想啥？说这种好吃，这种你随便去一个烧鹅店说这种不太行。它这里价格倒是挺便宜的，比外地还便宜。对呀，这个话做啊。走了走了。又跑到顺德的郊区杏坛吃烧鹅。到了，农村里喏。说这个是顺德第一烧鹅，鹅不咋样，但是它技术好，鹅选的不是很好，太小了。
我看了所有平台的评论，应该它几年前鹅用品质好的时候味道特别绝。他们家生意倒超级好，而且今天是星期一。感觉没了是吧？那我要这个卤水，卤水这个要一个。他家好像也不贵，200块一只鹅的话，半只100，那一粒就是50。鹅是啥时候烤出来的，老板？刚烤出来还烫手的。哦，就刚刚出来的。你们这鹅成本价高不高？那个要肯定高啊。你进一只鹅要不要100块？你要问老板，不要问我。你们看一下，它这个鹅切的时候不会爆汁，上一家鹅鬼好像爆汁比较厉害，但它的鹅比较符合我审美的一点就是没那么肥，我更喜欢吃皮脆油香但是不肥的。一会儿主要还是看它鹅肉怎么样，其实决定一个烧鹅牛不牛，主要是比鹅肉，因为鹅肉要做好是最难的，皮脆很简单。能丢的还行。我感觉这个烧鹅的鹅毛好像没那么多，烧鹅在的是有点多。鹅皮看着挺亮，品相还不错。还有个菜心，生菜，哦不是油麦菜店的，来你吃吗？搞个腿。先吃好的。第一口吃还不错，它的鹅比较瘦，有个问题就是皮太薄了。就普通的烧鹅味，只是没有油，然后鹅肉没有腥味。我再吃几个看看。它这个皮超级薄啊，一点油都没有。鹅肉还是有香味的，没有腥味，挺瘦的。它这个就没有吃到皮的感觉。这家烧鹅是我觉得唯一皮不怎么及格的店。反正味道还可以，上海做不出来。因为它这个鹅肉不腥，但香味没有昨天那个肥波的香。不过它这个不咸，皮太薄了。它这个鹅就属于喜欢吃瘦的来吃。这家店是在3家鹅里面肉做的最好的一家，但是汁和皮有点不太行。看这个皮多的怎么样？它这倒是太瘦了，这个。都没有昨天的香，昨天那肉比它香。我觉得它应该是像网上一样降了鹅的品质，技术可以。卤水的是吧？鹅翅嫩还是挺嫩的。它的味道都。它有个好处就没咸味，没盐味。没有。不吃鹅胗啊？反正我吃一个，你吃一个。那我鹅胗。它这还。嫩的很啊，它这个鹅翅还不错，这个卤水鹅。尝尝青菜、油麦菜，切的还挺好看的，这油麦菜，跟普通的不太一样，杆挺多。尝一尝。油麦菜的品相还不错，味道也好，也不油腻，蔬菜新鲜，还可以，比较清爽。尝一个鹅胗。鹅胗口感都有粉的口感，鹅胗也好吃。挺嫩的，它这个卤水鹅我觉得味道还可以，比潮州的那个，潮州那些有点像工厂生产的。我不是说所有潮州这样，我吃过那一两家。反正这个烧鹅感觉有点没必要专门泡，还没那个快餐的好吃。只能说比其他2家顺德的鹅店要及格。它的肉不够香，而且瘦肉太多，太粉了，肉感。你看它这个鹅就比较瘦，喜欢吃瘦的人比较喜欢。顺德反正3家店验证完了，
如果你不那么讲究鹅的细节的话，可能吃鹅腿会比较经典，因为汁多，比较大块，皮厚。再尝尝他家鹅皮到底咋样？鹅皮还是漂亮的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可能还是选择这家陈林烧鹅。3家店的话，他家有个最大好处就不腻不油腻，大鹅香味少一点，基本没香味。那鸡是白切鸡，吃不了，不好吃。我反而觉得他们家卤水鹅做的还可以，主要是没什么，主要是不咸。我在潮州吃过的有点咸。道理来说的话，卤水鹅应该跟烧鹅用的是一种鹅。它这个卤水还挺好吃的，没有工业味。平时在那些店里面买的都吃不成。哇，它这个鹅胗有点嫩的夸张了点，细吃有点吃不惯。鹅翅，它卤水味道不错的，一点咸一点都不咸。他家有个好处就是完全不咸。为什么扬州炒饭那家店的鹅肉我觉得水平高？因为它在做到了鹅肉没有腥味的前提下，而且还保持了嫩度，再加上鹅香味，所以我对那人的淮扬菜有点惊讶。虽然他炒饭炒的确实不怎么样。刚刚那一块吃到里面稍微有一点点腥味，但是不重。我为什么总提腥味？因为过了腥味这一关，我才会去考虑有没有香味。这鹅肉，它鹅肉太厚了，而且鹅肉太粉了，吃到后的里面还有点腥味，我觉得有一小点，不是很多。这种去腥能力，上海肯定做不到这种技术。但他们家烧鹅，我觉得在顺德只能算普通的水平，这不可能是天花板，这绝对不可能。这还没我吃的那家什么肥波好吃。过2天再去吃别的吧，看看别的水平咋样。那卤水还可以吧，因为没啥咸味，都是肉，还可以。反正这家店一般吧，专门来肯定不值得。但肯定不难吃啊，外地也做不出这种水平，只是说在顺德一般。反正今天就吃到这儿吧。这鹅反正绝对不值得专门跑，太一般了。它这牛奶只能放2天，说明应该没有啥防腐剂吧？应该。就今天下大雨，就叫外卖了。那个最好吃的那个双皮奶，那个老奶奶好像去世了，去年底。就随便买个这种连锁店吃一下吧，尝尝特色，尝一尝啊。现在这些东西都连锁化、工业化了，随便尝尝。奶味比较多吧，味道还行，反正来吃一个你也不会亏什么。有点像布丁，马马虎虎吧，还行。工业味没吃出来。这水牛奶看看，我们平时喝的是奶牛奶，这个水牛奶是第一次喝。就牛奶，鲜牛奶吧，鲜牛奶。那个明信双皮奶刚开始吃还可以，吃完了以后还是有工业味，特别腻，吃了头都有点晕。来个这个热门店吃下烧鹅，主要要把每个热门店都吃一下，才能对比出来到底有啥区别。吃这儿吧。价格稍微比普通的要贵个1-2块钱吧。还有鹅肠，它这儿。你不长的话很难拿。能长。这家店生意真的好，都是排队的，鹅应该都是新鲜出炉的。
这品相看着太好了。还是我去做的这些。对呀、哦。要一粒烧鹅，要个下装，好的，值多少钱？称了才知道。对，好。前台码微信收款28元。看一个。公爵，青菜米饭要不要？不要，就吃了。就吃了，对，在这吃。 73块。来，好，行。这有汤。烧鹅一粒70多吧，73吧。还有汤饭，3块钱一碗，尝一尝。先喝口汤。汤虽然看着油很多，但味道挺淡。是什么汤？感觉也不像排骨汤。花生还有这个鹅汤吧？可能是鹅汤吧，不是排骨汤。来，就吃块腿，尝一尝好不好？你吃腿啊，先。哎呦，尝一下腿，好不好吃？汁水比较多，皮还可以。它这个鹅，我觉得有点偏油腻。你们看，这个皮上面是有一个皮下脂肪的，不像其他那些是少干的。尝一尝。我看广州人特别怕肥的鹅，那这个鹅他们吃得了吗？它这个酒味比较重，有酒味是吗？饭鹅香味一般，马马虎虎真的是。哇，它这鹅腿超大，他们家这个是有皮下脂肪的，不像其他的是烤干的。我发现这家店的鹅毛比烧鹅在的要少，但也有是正常的。味道我们就普普通通，鹅肉倒也没腥味，这是后的才知道。我今天吃点肉烧，皮多的。反正其实他们广东这里顺德的烧鹅，外地做不出来，外地的鹅都太腥了。它这个这家店好像是用调料把腥味盖住了一点，还有一点点腥味。酒味太重了，它和烧鹅在横向对比，它肯定是比烧鹅在做的稍微要精致一点，价格也贵一点，鹅的腥味要少一点。这是有皮下脂肪的，我是要吐掉的这个脂肪。反正我觉得这个就普通的水平吧，鹅香味基本没有，就是一股酒味。就这个烧鹅比较肥是它一个很明显的缺点。我们要吃的是有油香味但不肥腻。这家店的定位是比外省的烧鹅做的要好，但是在广东肯定排不上号。有油是吧？有油就别吃这脖子。我看一下肉厚的好不好吃，看它肉有没有腥味。烧鹅在就属于跟外地烧鹅口味做的一样，可能还没外地的烧鹅有些做得好，鹅的品质比这个好。总结一下，鹅鬼的烧鹅算比烧鹅再好一点，但是肯定在广东排不上号。我理解广东烧鹅做得好的是要有油香味但不肥，肉没有腥味，而且还有鹅香味。皮脆这一点我就不说了，外地的烧鹅都做得到。就太肥了，做的不是很好，没把肥油弄干净。
反正吃不动了，就这些。